呢？这里，先吃点红萝卜。快掉了！小美女哎，妈妈弄。哎，等等等，这里，1、2、3，花菜咬烂烂哦。还有这个蛋蛋，这个是蛋蛋哦哈，这个叫蛋蛋，你吃蛋蛋，哪个比较好吃？肉肉。哎，我还没夹，花椰菜，白花椰，慢一点，啊，肉。哦，不是吓到你了，哎，等妈妈喂你，你不要自己吃，这里。